一命二运三风水，风水好坏和你大有关系。欢迎大家来到今天的小酱之命理讲堂。今天小酱之主要给大家讲讲手相双手宝传文，何愁富贵来。手相中富贵的集成符号较多，一般吉利符号加大运势的增强。锦上添花，相书中一种富贵符号宝传文，又称为元宝文。古有手有宝传，满载珠宝之说，可见宝传文的作用非同小可。宝传文如果封闭又比较严密，四个角不漏，属于财库，代表着有很强的聚财能力，生活中收入高，很容易存着钱。宝传文是由2条或者3条主线，感情、智慧、生命线一起和其他的一些辅助线形成的抽象的宝传图形。一般情况，金元文宝上宽下窄，犹如梯形、船形、盆形之状。元宝形状越大，则财产就越多。1982年生肖女士手相运势：第一，手大四指并收而聚拢，指爪有收，皮白肉细，一生富足之人。第二，手中宝传文又大又封闭，并且事业线拖着宝传前行，一生运势旺盛，事业猛进，财运不断。实际福主从25岁开始自行投资，目前有上千万资产。第三，感情线深长，结婚线2条相对平衡，婚后夫妻和睦，子女双全。手相中元宝文的出现，加大了运势的增强，犹如锦上添花。宝传文的出现，必须要有深长的事业线配合，才能富贵有望。如果一个单纯的宝传文，没有富贵不会太大，甚至无富贵之象。第二，手有一文，富贵自成。手掌象征富贵与荣华的3奇文，你有吗？手相主要就是看个人手掌中所拥有的那些特殊线纹，例如人们比较熟悉的生命线、智慧线以及感情线这3大主要线纹，以及婚姻线、事业线等特殊线纹。这些手掌线纹所拥有的外形特征有着不同的含义象征。那么手掌中的3奇纹就是哪种特殊的线纹呢？一、特殊的线纹。所谓3奇纹，指的就是一种象征着吉运、好运的线纹。这种线纹并非单指某条线纹，和川字纹一样，是由多条线纹组合而成。常见的3奇纹有2种，其中一种是太阳线中间出现分在，分别朝着中指和小拇指延伸，而另外一种就是手掌中的事业线、太阳线以及财运线的根部相连接在一起，成为了一组非常奇特的纹理，被称之为3奇纹。二、3奇纹的特点。之所以称之为3奇纹，不仅仅是指纹理拥有3条线纹分支，更重要的是，这一手相所代表的含义非常出色，分别象征了命主的爱人、贵人以及富贵。也就是说，拥有3奇纹的人能够在婚姻、人际关系和财富收入方面拥有出色的运势变化。他们能够在生活中遇到适合自己的恋爱对象，并且和对方有着一段美满幸福的恋情，结婚之后更是感情稳定，生活幸福。其次，在工作当中容易遇到自己命中的贵人，从而在自己需要帮助的时候可以获得贵人相助，使得即使自身缺乏出色的工作才能，也同样可以取得事业成功，更是能够在面临危机时化险为夷。最后就是偏财运出色，容易获得意外之财，一生都不需要为了金钱而发愁。由此可见，这样一种特殊线纹所拥有的含义是多么的出色。三、拥有3奇纹的人。3奇纹这一手相特征确实能够体现出其人所具有的运势特点，但线纹本身也可以表现出命主的性格非常好。因为如果只是具备出色的运势，而没有良好性格的话，那么也只能够眼睁睁看着好运从自己手中溜走。一般来说，拥有3奇纹手相的人，性格认真且看重原则，无论做什么事情都有着自己的底线，他们不会为了利益而放弃自己的坚持，也能够将感情放在第一位。第三，
三金在手，必富有的发大财手。一、贵人纹。贵人纹又叫火星纹或第二生命线，一般贵人纹清晰之人都会有贵人相助，生活和事业上遇到的新朋友也会容易信任你，与你合作，带给你转机。手掌有肉代表有福，也就是我们说的有靠山。二、阴质线下积功德，前有贵人，后有靠山。阴质线不仅仅脸上有，手上也有。手上的阴质线位置与贵人纹一样，也可以说是贵人纹的一种强势的变化。当贵人纹有3条，十分清晰的时候，就成了阴质线，也叫三金线。手向阴质线，说明你前世积下很多功德，那些上一世受恩于你的人，今世会来报恩。因此，今生你会很有贵人缘，即便是刚刚认识的朋友，也会莫名其妙地信任你，为你赴汤蹈火。手向阴质线之人是最典型的前有贵人，后有靠山的有福之人。三、钱财纹多。钱财纹也称为理财纹，是指在小指和无名指中间，下面很多细细的斜线。如果这些线比较深且多的话，代表着财旺钱多，一生有花不完的钱，生活上大富大贵。四、手中多财库。手中的线互相交错中，构成大的四方形或者为三角形或的人，甚至手中形成多个四方形或者三角形，这些形状为财库，代表着财富。不管男女，他们在钱财的运气上会比较幸运，容易大富大贵。五、手掌厚实。手掌厚实的人，意味着财运事业基础好，无论是生活或工作，他们都会充满着干劲，在求财上有聪明的头脑和灵活的智慧，他们为了自己的未来一直在默默的努力。这类手相的人比较容易能大富大贵。六、太阳丘隆起。太阳丘在无名指的根部，代表着财富。如果手掌中太阳丘隆起，说明此人很具有赚钱的才能，工作中奖金多，财运上亦有意外发财的机会，并且能存得住的钱，一定不为钱财而累。男的财运好，女的则容易嫁有钱老公，属于大富大贵的手相之一。七、财运线伸直。小指根部下面如果有竖线，为财运线，俗称金棍，是金钱运好坏的重要标志。如果手中的财运线比较伸直有力，甚至有的人是多条伸直的财运线，代表着钱财运好，大富大贵。八、通天手纹。位于月丘较外缘的垂直线，为标准的通天纹。有此线的人有极强的敏感线，心理感应性，非常富有幻想色彩。天文、地理、人事无所不晓，又称通天纹。其人常常额中纵列一竖线，自眉心上方直至额际，及额上的通天纹，也是天目的学区的显露。有这种线的人，会自觉地追求天人合一的境界，潜心神秘事物研究，必有大成。双手都有通天纹的，前世必是大善之人，今生头顶有灵光，一生有神灵庇佑，在事业上必有大的作为，一生财运不断。有此纹的人，一生不缺钱。一般有通天纹的人，双手都会有，此人八字必是天乙贵人星，还会给别人带来好运、财运，一生大成大富。第四，案例分析。虎虎生风的手相，根基深厚之人，必是富贵相。第一个，金星丘尤其的饱满开阔，体质佳，精力充沛，根基深厚。只是中指土星有些杂乱，中指代表自身，土星丘代表责任感，此处杂纹多，代表自信心不强，面对困难有些易逃避，有利有弊，利在会审时度势，避其锋芒，弊端在易形成习惯，自身才能易被埋没，潜力难挖掘。食指巽宫财位倒是饱满，伴有井字纹，财运如井水，源源不绝，财虽一般，但有稳定的钱财入账。从这深刻的事业线也看出，本职有保障，稳定少起伏，掌心明堂凹陷，能存财守财。纹路看有穿掌的格局，但是生命线和脑线初期有些粘贴，
独立能力强，但是对父母有心怀感恩，成家立业后会反哺父母。不过川长人格局还是有，敢闯敢干，事业线也有一马平川的格局，加上金星丘饱满，川长和金星丘一定要配合得当，所以是非常不错的川长格局。感情线深刻，重情感性，人缘不错，从太阳线也可看出。不过重情之人，情路易动荡，容易陷入情网，脑线和情线见十字纹。年纪越大，越相信玄学佛系，晚年易和佛家道家结缘。第二个，偏身自敛，身自敛，上下弱，中间强，面骨还算厚重饱满，运势不弱，只是额头稍浅稍尖，早运一般，难得祖荫庇护，父母甚至有些重男轻女，颧骨强眉骨弱，全压眉，容易有异性兄弟姊妹，说明早年家庭环境不好，父母甚至有嫌隙和分离之苦。不过梅浓不散，上扬有气势，鼻高隆，自身独立要强，甚至有些过于要强，其实内心稍有些自卑，这和原生家庭环境有关。眼大露白，但是黑白分明，防范意识很强，有些容易吓跑姻缘和贵人，一旦深交，自己会投入很深，容易被烂桃花侵扰，田宅宫见眉毛侵扰，靠山不稳，难入大公司做靠山。不过鼻高隆起势，厚重饱满，中年财运旺，夫运足，加颧骨凸，鼻颧得配，中年能起运。不过鼻梁起结，颧骨凸，在婚姻中有些强势，偏敏感，缺乏安全感，容易让对方感受压力，建议调整，否则姻缘易坎坷。身自敛的人，下庭逐渐变弱，50岁之后运势下行，晚年易为子女忙碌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希望大家能够喜欢，记得给小酱汁点关注和小铃铛，小酱汁会继续给大家分享更多有趣的命理内容，我们下期再见。